一 ，Life 哥在宝阁更新善恶镜台，指挥菠萝开播，将 Life 哥的十一红镜台善恶童子吃好内丹，并且进阶到了110。这只魔童的资质非常好 ，Life 哥用来给珍宝阁化生使用非常适合。二 ，Life 哥运走愤怒凝滞腰带 ，Life 哥在紫禁城的160愤怒凝滞腰带上架，直接以65个的价格交易。看上去这是 F 哥自己在运腰带，那么问题来了，你们觉得 F 哥会将这条腰带运到珍宝阁还是玉岛呢？ 3.78 伤害戒指65个交易，阳光城服务器一个120级的4伤害戒指，属性爆了非常多，初始伤害达到了78点，在120级同类戒指中堪称顶级，最终以65个的价格卖出。4屈服孔庙淘汰神马善恶，福战豪门屈服孔庙一直更新不断，他们的宝宝质量在福战豪门中名列前茅。近日他们将13技能的神马善恶童子淘汰，开始对外出售。5欺诈浪总160愤怒光辉卖出，欺诈老街福战队武装浪总的160愤怒光辉腰带已经以82个的价格卖出。2023年的武神坛中，欺诈老街福战队将会出现一批全新的老板。